今年呢？哟，这样要3万了，不够。这脚印子都歪了，痛得很了，先去割猪草。这脚印子痛了，我走。怎么？你还少？我脚印子痛得很，打不平筋。这哈这脚印子这哈歪了嘞，这哈头打不平筋，一走就痛。你昨天都没让恼火了嘛？今天恼火的喽。是痛的嘛，我也不晓得哪次，那天去跳蹦啦，跳了一下又整到了，那两天没有，那痛。那你不是说我弄爬海包吗？那两天我去找那个医生，我姐她说弄爬海包嘞，拿了个药给我，她说去昨天爬海嘞，那。